性非常非常立体的角色。公办其实我有很多是去自我嘛，哎，就抢台歌黄连房的一神样的。当年抓出戏吼，伫尾度啊，来做一个角色，很多黄连房啊，黄连房可以就嘛，个样会讲几条声音的。那一看到的时间来看原著还有剧本，一看到的时间来之后，哈，我还做暗用的人哦，黄连房哦，加一生人啊，少的时间懂少哦，就后生的时间可能有少啦，还有热到天油的时间有少啦，还有用来的时间，就按样，你看。有几可怜的，对吧？迄位讲法的哦，迄位讲法，佢一定咧妖怪。公办伫个前景拍摄期休上的时间，从来心内较无冲，因为来私底下没前景拍摄期啦，虽然是也是有点倔强，但是没有他这么任性。但是他老了之后的那种另外一种韧性。对于事情的固执跟坚持，同埋这个蛮像的。那迄铁友唔但将个味道来，买味道贵重的人啊！竟然连贵港人哦，遇上讲无，无记得起。抓出戏啊，对中山味抓上人来讲，打从就懂山的，后生的时间，青春的一场，就係讲话，然后来听来向下坐。还夹巴，然后还打得我死哦！这会不会太大？会不会在镜头看得出来啊？你的裤子宽的吗？哦，真的哦，大专业啊，武强，规身那动动武强的啦。你自己去扭身，可是他就这边而已，这样推。好，嘿，站起来。这样子前来了怎么办？我不是演技啊！但没用大的用嘛，有旁下你戏真的冇办法讲。你看，安尼敢会冲大，就会安尼真的要打下演唱会有安尼感觉。玩笑真的。我是真的啊，你们上回每一笑都打到。但是力量有往回收。有真的啊，如果是大小的一点是真的。我们纯粹为了这个效果，我怕他做不出来，我给他一点力量。今天的薪水是制作单位剧组所有的人集资给他。给拿动多钱，我大心爱。老七个不用伫公办底度，记住资源就会有东西出来，不管是少也是高，但是有时间太多这种崩溃戏啊，真是要做一些舒缓的功课。冲来的林家花园底度啊，这时间都辛苦哦，民意所以2点钟，但是全就会挨戏，啊民意就会叫，然后我就会大叫啊，情绪很激动。这时间每一场戏都要这样，然后那时候气有点顺不过来，鼓手俩哈胸都给时间啦，那就会吃的有阴影。就会觉得哦，那时候真的好辛苦，不管是徐立文很辛苦，还是姜婉很辛苦，这样，我觉得这2个人都很辛苦。唔但唱精神风嘅踉踉，体力风嘅考验，也係樣樣愛突破嘅關卡。樣樣睇角色同自我之間有種情誼，愛經過夜團化學變化。
成为帮群相互之间嘅距离。等到关系过期呢，又会同公司分开，做多赚起家。我也用咯，嘛个下水啦，听众嘅嘛个下水啦。我人嘅本样啊，就安尼来山峰嘅时，当人就有寒流落去时节啦，讲嘛个又去洗身啦，去洗身做唔得做啥咩？全部安尼脱，就做一条裤安尼坐喺水底度，其他人安尼撸背囊啊，安尼撸。这场戏吼，对我来讲，咩很爱演林峰呢只角色当重要的一场戏。因为咧，我对我的细时节讲到老本样来掠片掠段故事吼，我讲不爱本样读。我开始在笑，掠点来台湾，迄错，也错。唐山。鬼唔得，我又冇钱，我抢老子个买盆牙爸，还本来想，我了一生日就在演房做长工，买地，还来蛮头的啊，我唔单抢有。还有，你生日的，安尼一定安尼讲下来啊，我场戏啊，我就真的，我这种对这场戏开始，我就真的变林峰的，故说这场戏的印象还有这鬼的感觉，对我来讲，当重要。和尚维合作，就是我们两个都是比较需要在真实生活里培养感情的演员。我们两个都相信，如果在现实的生活底度冇感情基础会发，这种戏底度的感情更难走出来安尼。他屯伟华给你们 Q 用啊，所以跟伟华跟古斌，平常我也是就对他们尽量用我的方式，用我觉得是妈妈对小孩子的方式跟他们相处，跟他们讲话这样。有一场戏啊，嘿。来台来就是伟华演的体音，给老七讲麦台唔读书，那个时间就真是就是觉得很气他，然后又很自责，就会没有能力让他对他好这样。要照去哪？做了就好啦。你留些的东西给我，我去拿下。千来万元。哈？前5年嘅药，听讲伊开始做事，从细个签个领师。我领到嘛那迄老人费斯里，我莫上规生人上废人，阮阿爸阿妈受了受家，拢会解决问题。可能是我妈给我的影响吧，我妈就是这样的一个女性。公办其实我有很多模子都是取自我妈，我其实没有生过小孩，也没有过这么苦的日子，可是我就是会揣摩我妈是平常怎么跟我讲话的，或者是她遇到这些事她会怎么样。亚梅给他们那个年代就是很希望过得很苦啊，然后常常讲的话就是，
希望俺能读书啊，不管用诶，不管伊再苦，就会本俺能读书。所以，我对于戏里面小孩的心情就是这样。按你整个的过程吼，对我来讲，就像对过林峰的一生一样的啦，差不多对18岁到70岁研究啊，对我来讲，迄种太挑战，两万离几出戏要结束啊，差不多过1年左右。以前拍个盐田少年的时间啊，拍所有人啊，半年的时间这样变总3位呢，我哋嘛很多林峰啊，我都还要懂事，我哋啊，迄阵我知道。同行还有机会做安尼戏，然后同行的导演啊，还有工作组安尼合作，还知道同行。培养什么感情？你不要假借培养感情，很爱老去做面。年底度会对20演到48岁左右。下排嘅10分要长点，唔是唔少。越拍越抖，就会那些拍过的画面就会留在。低醒低度啊，真的就像是自己的一场回忆一样。鼓手两下会杀青哎，真的会有点舍不得，因为好像就是那些是我真实经历过的人生，那些拍过的东西，那些画面，它就会不断的就是闪现在脑海里。要重去，敢不是独创？会屯林峰。再见，那屯公办告别。要从那个清强的一种，那种无助的感觉。往前走。另外一脚。这边啊。OK， 没有去哪里？看到没有拍我呀？好烦啊！这块板，不要哭了哈。没有人叫你哭啊。我知道。阿班。哎，哪呀？阿班，我给他们听阿姨好冇？莫表爱伤人啊！嘿，表爱伤人，个只狗又系讲嘢嚟嚟兄弟。你清楚，现在3人在一起。唔拍嘅屍體。
家亲情，演员爱先讲通自家，让做得讲通观众。当戏里度的情节同真实的人生，给先分唔清楚的世界，唔看到的戏，都唔单枪係做出來咁簡單嘅。状况时，你了部戏演修狗，那角色是迄基本带行人，但迄从西倒台是本大人学台，学到普落地度，所以绕到去家迄大人的行人，真是难为我了。难为他们吧？明明只有18岁，要演15岁，好困扰。我演15岁很心虚啊。对呀，但是真的吗？没办法说服自己，所以导演一直拉配啊。我知道头摆个角色可能较无像了摆按好教的，因为头摆演个陈楚黑他比较正面的，这次的角色有挑战性很多。了摆这个角色比较亦正亦邪。伊老到去家迄大人，为着大人嘅土地嘅，为着大人嘅部落嘅做一道嘅事情，但系含咧本人脚出部落嘅，差唔多10年嘅时间，才转来。究竟唔捌杀嘅山全都半年掉，做乜去来冲啊？你唔做本挨他调尾巴，嗰啲系咪防嘅？我解防嘅啊！驚挨到大人嘅條，你又唔跟，點買啊？比較悲慘一點。弄你很本歡迎辭退，很有挑戰性，我覺得是一個非常非常立體的角色。韓國早晨一來就超爽嘅。臭啊！有保證嘅。臭啊！做挨腳骨嚟，上條路。好啊，腳土厲害。該英雄開始出嚟戲。有啊，做迄林文英戲加下改從戲哦，叫都歪死嘅，叫都挨轉去木裝啊，木裝嘅補妝加下哦，停不下來，因為那個撕心裂肺。其實你的女人死在你的面前。來，唔會，該最踢機會。你了嘅好，你係阿哥嘅朋友。林姨，咩朋友嘿？殺！殺不干！等一下撂條路，想要靜靜想想。去甲聽聽下。你，我快輸不來。這是誰？冷英，聽聽得好。然後我覺得拍片很有趣，就是把人生生離死別都縮在很小的片刻，可能2個月、3個月，這個是演員的幸福啦，也是演員的使命。相對的，你要經歷的那個喜怒哀樂也會比別人多很多。對，每天都好像在經歷不同的人生，一生氣。吴廷映是爱情为重，我觉得吴廷映在这个在戏里面是爱情故事比较多。他佢为到四季春的妹，老四季春的人熊大，我们用刺人，光这一点就是吴廷映就是为了女生就不管后果就去想跟她在一起，老假把为到 TU，我们用就要去演。
这一点我觉得还蛮像，都还蛮坚持的。因为他，我刚背他跑到山上，我以为他不会很重的，对不对？好喘。自己说你很重，我哪很重？你要检讨。我要检讨。拿真的那个棍子来。拿着啊！拿真的。拿。演员要求要不是演员，摄影师要求要拿真的。你有得罪摄影师吗？那我可能这场拍完就往生了。出来！怕！出来！干嘛？品英有这么惹人厌吗？他只不过求2个老婆而已嘛。对，盯住！出来！我觉得应该用什么点表演？这个先用3秒教好了，再没办法的话，就用个钉枪来钉好了。你想要用3秒就来钉？我可以不演吗？那本来老豆打武打是会很帅的，结果今天打不懂经验，看那些弹性。郎理发虽然是好容易，不过经过演出客家戏剧嘅磨练，已經講下過次演呢。來自香港嘅古兵，盧端正愛對一張事一句話天天嚟學。第1個禮拜我完全是跌到就是最低點。这是要连的，不能断。從第2個禮拜開始，我就很慶幸的覺得我可以遇到中華老師，我實在太幸運了，因為他從你來記開始教我，直到我現在，我大部分都會聽。太搞好，這位古兵講就可能會需要慢慢的，真的。你可以摸卡按多年。真的，我不会怕的，我不会担心客家的话，因为我只知道枪会上嘛，就会出头天，操！我是一个比较单纯的儿子啊，然后看东西可能看的就是比较表面。我很爱我的家人，可能因为妈病了，我就觉得那就应该照顾他。但是爸爸有他的坚持。够了！然后中间就可能不是很懂事的就生气离开了家里，直到遇到沈葆桢，才开始慢慢的从他身边体会到我爸做的事情是不对的，最后我才回到了家里，帮家人，帮我爸挖地蛹。会不会支持他的父亲完成他还没完成的志业？我爸爸一3年，有時間去希望啊！無論花兒也算表演如何用心，就算本人盡做點呢，也係惡嘅，也權演員如用以親自嘅心，全力來做一人嘅角色。